华视在地新闻继续来看国民党的前主席洪秀条，讲已经委托着助理，将伊的户籍刷到台南，要来参选台南市第6选区的立委，要来挑战民进党现任的立委王定宇。哎呀，龙姐啊，我来啦！话社拢界洪秀条希望讲这个话会传到台南，因为伊有打算讲要去挑战台南第6选区对王定宇。党也许让人家失望，让人家痛心甚至痛恨不满可是你不能老在那边叹息痛心，你总要有一种行动。一方面，他对台南的地方大概并不了解那也没有一天一时一刻在地方互动过。这摆挑战的台南第6选区，2019年1月份才新划分的，除了东区以外，其他的选区拢是青。经过了解，款一个就是前立委陈杰，伊嘛捌甲吴敦义讲，吴敦义讲伊是党主席，哪会使选区赢？陈杰讲洪秀条已经决定啊，吴敦义甲因讲，敢真正有影？大家都不妨下来给年轻人做个示范吧。我都可以，你为什么不可以？那今天有这个变化，我们还要回报给党中央。那本身侵入较艰难的选区，洪秀条看讲大脑爱做伙将不分区让予少年人，就看其他人敢有像伊安尼有魄力。